我国近视问题已成文明病。依据教育部107年统计，台湾学生高中近视率飙破80%。而根据体育署统计，107年运动人口创下新高，其中以13到17岁的青少年参与运动人口比例最高，高达94.3%。也就常从事球类运动，但球类运动容易造成眼睛外伤，运动量大的青少年因此成了运动受伤的高风险族群。最常看到的我们看到的就是最严重的大概就眼球破裂了那其他比如说一些他对这个运动眼镜保护镜不够了解的话，他如果戴的是光学镜片，我们现在还看到有人在戴光学镜片的眼镜。那光学镜片如果遇到很强的力量的时候，镜片会破裂。那这个时候一破裂，它射到眼睛里面去的时候，我们黑眼珠和角膜就会射破，射破以后眼球内容物就会流出来。那严重的话可以造成失明。那戴隐形眼镜的话，它会减少因为镜框所造成的这种外伤。可是因为隐形眼镜有隐形眼镜的问题，比如说隐形眼镜在做运动的时候，也有可能造成角膜膜伤所以每一种大概都有它本身的一些限制。我们建议说，你应该戴就真正的像这种运动式的隐形的眼镜，它就能够整个覆盖，而且你的视野也不会缩小的，是最安全的。我们的这个一般所说能够运动眼镜大概它首先要能够保护我们的眼睛所以第一个镜片应该内砍式的，能够完全跟你的这个镜框是完全服贴的。那你镜片的选择呢，最好是这个 PC 的材质那另外一个就是很重要，就是说这个镜框本身它的结构也要够强，因为否则的话，我们有时候我们常常看到很多病人呢，他其实不是被镜片射，他是被镜框，因为镜框变形，比如说戴金边的眼镜，那镜片跟这个镜框脱离以后，这个镜框反而射入眼睛了，所以这个也是很大的问题那另外一般说我们的运动镜片跟一般我们平常在用的镜片是不太一样。我们运动眼镜大概是当做我们的第二副眼镜所以大概我们可以容忍大概上下大概25度或上下50度的一个误差。比如说我要戴一个这个，应该我一般眼镜我要戴到200度的，那我运动的眼镜我戴到170度，其实没有很大的伤害，因为它只是短期使用，所以这是 OK 的。对。目前已有知名运动光学品牌黑雕为近视族群研发耐撞不脱落的近视运动眼镜。所有的镜片它都是做一个 U 型的沟槽跟一个凸形的盾形的一个镜片，让这两个东西结合在一起以后，不管受到任何的撞击，它的镜框跟镜片是不会脱落的。这是我们这眼镜跟所有人做不一样的地方。戴这个眼镜之后，我觉得最大的改变是黑雕近视运动眼镜，它的镜框其实很贴合脸部，那比较不会因为一些运动的动作，然后造成说滑落，从脸部滑落下去，然后眼睛就坏掉了这样子。那它还有一个自由拆装的功能。那像我自己近视的话，1年会增加50到100度，那我只需要去替换这个镜片就好，我不需要到眼镜行去重配整副眼镜，那是蛮方便的又很实用。